夏天要来了，然后买了个风扇回来。因为我们住在3楼，不是很热，因为这里的楼层都比较高，都把阳光挡住了，所以住在3层的话比较阴凉一点，用不到空调，所以买2个风扇回来就够了。实在热的受不了的时候就吹空调，不是很热的吹风扇就够了。现在还没装好，再弄一下。好小哦，这不是有剪刀吗？啊？这个装，我去，这个不是那一种啊，真好，不会掉。哇，这怎么弄啊？它这个，哦，可以掰开的，是不是？感觉你这个比我的那个好诶。肯定呀。但是价格也差不了多少。就这么卡。啊，这么卡。我把这个先。装个风扇的不会搞。哎，我们2个慢慢研究吧。坏的，你看，我刚刚才看到。哦，我装错了，这个先卡进去。3块钱。加那就13块喽，加上好评的话，是不是？还是。
这样是不是？还没弄好这个，是这样拧的吧？可以了吗？就这么短呀？还有节儿呢？没了。啊？小妹妹，妹妹，小妹妹，应该不止吧？就哦，是用这么短啊？好难呀！怎么样？这是几档啊？还会中档都挺凉快，哇，好凉快哦！哇，风有点大，好凉快啊！你这个比我这个好用多了，我这个没有风啊，应该是哪里有没零件？你这个好凉快哦，我也要买一个。